从来就没得那个地方的人能像湖南人一样如此的钟爱紫薯。那曾经作为湘菜的标签，紫薯我觉得也可以成为其标签之一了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紫薯炒小南瓜，希望大家喜欢。今天为啥是推荐南瓜呢？其实是因为我现在必须要减肥，而南瓜就是很好的减肥食材。洗干净的南瓜盖刀，切成厚薄均匀的小块，质地脆嫩的小南瓜一般不需要挖去刮瓤，直接打成片就好了。把切好的南瓜装入小盆中，撒上少许的盐，这一步是想给南瓜撒撒水，以免炒出来的菜水垮垮的，看起都不舒服。准备点辅料，备少许的姜米、蒜米、紫薯叶子切碎后备用。起锅烧热，下猪油，炒素菜类的最好用猪油，但猪油脂肪含量很高，你们也可以用橄榄油代替。把姜蒜米投入锅中，再勾入适量的剁椒酱，大火并且翻炒出香味，再把南瓜倒入锅中，注意腌制出来的水尽量不要倒进去了，大火翻炒均匀。调入少许的盐、鸡精、白糖，撒上紫薯叶子，继续大火翻炒。这步要把南瓜炒至更深，时间大概一分钟左右。想吃脆一点的，就要硬炒，不在意口感的，可以翻炒均匀后稍稍焖一下。我个人建议，嫩南瓜吃脆一点更巴适。当然，老年人除外。有钱可以任性，有钱可以活得满足，有钱可以花天酒地，可以天天山珍海味的胡吃乱造。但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，跟厨子一样，多吃点下午菜，调节身体平衡。前面长了那么多嘎嘎，该减肥了。我是厨子，下期见。